今天要分享的开心的事情又是什么？虽然现在听起来好像有点曲折，关卡有点多，今天本来是要讲开心的事情，为什么最后变成这样？台湾才有，大陆比较难买或者买不到的。满满一大箱伴手礼，看看我买了什么。嗨，大家，我是金吉，等等要跟大家分享一件超开心的事情。我先来喝杯拿铁哦，其实已经快被我喝完了，是我刚刚自己泡的拿铁，用那个胶囊咖啡加益美的全脂鲜乳，超好喝。好了，回归正题，那今天要分享的开心的事情就是我要回家啦，我要回大陆看看了，止不住的开心。是这样子的，大陆今年放宽了疫情政策嘛，然后年初春节的时候呢，我跟可可是去度蜜月了，所以没有回家过新年，然后到现在我来台湾已经快一年了，好快哦，所以想说诶，是时候回家看看了，所以就计划了一下，准备下周回家。那因为现在从台湾直飞回内地的航班还是非常少，又选择很局限，所以我这次呢是先从高雄机场飞到香港机场，再从香港机场坐机场快线到九龙地铁站，再从九龙地铁站到西九龙高铁站，再从西九龙高铁站坐高铁回惠州。因为我们家现在是常住在惠州哦，在深圳旁边的一个小城市。虽然现在听起来好像有点曲折，关卡有点多，我查了攻略之后呢，发现实际上的飞机和高铁的车程都蛮短的，然后只是可能中间在海关啊出境方面会麻烦一点，但是没有关系，能回家最后有顺顺利利就好了。其实从香港回内地的方式有非常多，你可以坐永东巴士直接从香港机场到内地的各个城市，也可以坐跨境商务的包车，这种比较适合家庭团体几个人包车用，但是如果个人嫌太麻烦也是可以选的。还有你也可以坐船到深圳口岸，坐轮渡到深圳口岸，然后再出发去其他的地方。但因为我自己是非常晕车的人，所以我就避开了跟车和船有关的选项，那我就选择地铁和高铁，对我来说比较保险，然后比较不舒服的方式。嗯，所以就是综合考虑之下选了这个方案。我难得从台湾回大陆一趟，当然是要带伴手礼啦，所以我最近都在搜刮台湾好用好吃的东西，然后我会想要准备台湾才有，大陆比较难买或者买不到的。那因为我回去呢要见很多朋友，女生呢我就会想要准备一些小礼物给他们，给我的闺蜜还有姐妹，然后我就在宝雅线上买了超级多箱，我 整理在了一小箱里面，看一下有什么东西。我上网搜了一下，我就发现黑米和1028这两个台湾本土的开价彩妆品牌，那他们风评还不错的，所以我就挑了一些可爱的小礼物然后送给我的朋友们，我们一起看看有什么吧。首先是那个1028的睫毛膏，天哪，我买了超级多，因为我真的有很多闺蜜要送欸。然后他们的这个睫毛膏，当时我是看小红书还有网络其他蛮多人推荐的，就是防水然后不会结块，可以做到根根分明的效果，那对夏天的女生来说应该是蛮需要的。然后接下来 Himi 的话，我是选了腮红膏，也是买了好多个，然后有挑两个颜色，一个是偏橘调的珊瑚色，另一个是比较烟熏粉的颜色，那也是一样送给不同的朋友。我还买了 Himi 的一个眼影盘，是一个比较基础的大地色。那 Himi 和1028这两个开价品牌呢，我去淘宝搜是发现暂时是没有直接能买到的，好像都要找代购才行，所以是台湾才买得到的东西哦。我就想要送这样的东西才感觉比较有意思一点。然后我还准备了很多面膜，风台湾这个品牌我当时是被他们的包装吸引了，就做得非常古色古香，然后有点文青风，就蛮可爱的，选的玫瑰啊薏仁啊这种非常天然成分的感觉，看起来就是还蛮不错的样子。其实重点是在于他有写台湾嘛，我是想要买一些就是比较台湾特色的东西，所以这个面膜就选了它。
还准备了很多护手霜。这个品牌我用过，虽然它是韩国的品牌，我也是在保养买的，但我之前自己用过，就吸收很快，然后味道很多选择也很好闻，然后小小支的就很方便女生带出门。我自己之前呢是有准备这种礼物袋，就是小束口袋，我就准备比如说一个朋友，我就给他准备一个面膜，然后准备一个腮红盘，然后准备一支睫毛膏，再准备一个护手霜，就是这样子一个小束袋。 OK， 这样子一小包给一个朋友，给一个闺蜜，就很可爱。因为我的朋友其实并不算特别多，但是每个朋友呢都是交往很多年，非常多年，然后以前在大陆的时候就会定时约出来见面聊天的那一种。因为其实我自己是非常喜欢准备礼物还有包装的人，我会很想要看到对方收到礼物那种精神期待然后开心的表情，会让我觉得特别有成就感，而且会觉得哦，我的心意有传达给这个人，他有知道我在乎他，然后我想要维系跟他很长远的好的交情。因为送东西本质上最重要的并不是那个礼物本身，而是送礼物的这一份心意。还有我还非常喜欢写贺卡和收到贺卡，但我觉得这跟我从小到大我爸爸妈妈跟我相处有关系。因为我妈妈从小就是会很常写纸条啊，写贺卡给我，节日的时候当然啦会写一个小贺卡，就是礼物还会附小贺卡。可是如果我们平时吵架了，闹别扭了，而是谁都不想要低头先找对方讲话的时候，我们就会写小纸条给对方，然后看到之后就会消气，已经相当于一个低头认错的方式。从小到大因为我妈妈这样的影响，所以导致我自己也成了一个非常喜欢写小纸条写小贺卡的人。而且不只是我们全家都有这样子的习惯，就是能在对方生日啊，家庭成员某个人生日的时候，或者是要离家出远门的时候，大家就会写信写小纸条然后留给对方。然后我这次来台湾之前，我也是给每个人都准备了一封信，然后我妈妈包出门的小红包给我，里面也夹杂着她给我的小纸条。就是这些细节和举动算是我们家比较特别的交流感情的方式，而且是让我觉得非常幸福的。有时候遇到困难了或者想家的时候，怎么突然讲讲的感情就上来了。有时候就是不在家但不在身边，可是很想念的时候，我就会翻出他们的信。然后我妈妈之前写给我的生日贺卡，我也是夹在我的书桌上，就是一抬头就看得见。我非常感恩我有就是很用心对待小孩然后很努力付出的家人和父母了，是我人生很大的馈赠。今天本来是要讲开心的事情，为什么最后变成这样，有点突然。Hello， 我刚刚就是有装包了，装包一些小礼物，所以这几天我都是在收拾行李，然后把这些放进我行李箱，到时候见面就可以给朋友们啦。
Hello， 大家，我刚去那个家乐福采购回来，满满一大箱伴手礼，看看我买了什么。首先是这个菜脯品吗？肯哥跟我说这个超级 local， 我以前真的没有吃过，是晒干的萝卜，然后晾干腌制成的，是不是？然后这一包两个口味，经典原味和山葵，就可以吃不同的。然后是这个北海鳕鱼香丝，听说也是台湾人从小吃到大的小零嘴耶，还可以用来炒菜、煮汤、煮稀饭，就超多种用途的，买回去给我家人试试。乖乖当然是少不了啦，这个给我弟弟尝尝，吃了要乖乖哦。还有这个益美小泡芙，超级多人推荐的，我之前做攻略，然后我选了这个黑可可口味，感觉超好吃，浓郁可可。这次在家乐福看到的是这个新东洋的凤梨酥，所以买了小小一盒，还蛮精致的。到时候想说如果机场看到有，就再另外买其他品牌的试试看。然后看到圣香珍这个品牌哦，好像也是蛮出名的伴手礼嘛，买了一个芋头酥，因为我妈妈超喜欢吃芋头有关的东西，还有一个咸蛋黄，还买了小林煎饼，这里面是综合的，它有非常多种，1、2、3、4、5，有五种不同的饼干，原味的、海苔，还有格子的、芝麻的和卷心饼，还有这个花生酱苏打夹心饼，其实有一点点像那个牛轧饼的概念哦，但是它夹的是花生酱，感觉是蛮香的。还买了姜母茶，它里面是分开小包装的，就一包一冲就好了，我妈妈爱喝的东西。OK， 大概就是这样子啦，满满的一大箱，我现在要把它塞进我的29寸大行李箱看看。